嗨悠悠，悠悠，宝可梦又出新卡牌了，暗焰支配者，这个喷火龙看起来好帅哦！妈妈到那个文具店买了12包，翰林文具店是不是买了12包？一包是49元，49元。你要不要接受我的挑战呢？当然了，这次我一定还是会赢你的。想多了，你觉得你会赢吗？会啊，你想多了。我想多了。好，那来挑6包吧。OK。一人6包，一样。那个散卡最多的人获胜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箱喽。好，六包捡好了，我们把它打开来看吧。好，第一包 swipe，全没有，对，他都没有2张哦。没有啊。好，来吧，第二包，加油加油，给我们个喷火龙如何啊？好像有点难。好像有点难，不会，我没有信念，加油。这感觉好难抽。真的哦，有一个半闪的，刚刚有个半闪的，拿出来给大家看。来，这张，达克莱伊。对，这边达克莱伊，暗黑旋风，半闪的。好，第三包，哦，悠悠，来给大家看，哇，终于来一张了。这是什么？臭臭花，绿叶舞步，诱导香气，哇，也不错。有一张，请我们的喷火龙保管。这是第四包了吧？都掉了，都捡回来了吗？慢慢翻，慢慢翻，让大家看清楚一点哦。我没有啊。没有。好，来吧，为什么只有4张？你的第五包。刚刚有一张半闪的，到了，好，给大家看看那个半闪是什么？波克，贵重之礼，这张是半闪。好，那是你的最后一包了吗？哇，加油加油啊！会不会我挑的都没好？我不晓得，我有点害怕，害怕我们俩都没好的。你好像有一张半闪，还是没有？我看错了吗？没有嘛，连半闪没，都没有吗？啊，又只有一张闪的，等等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哇，你戏演得很足哦。好，那换我喽。你怎么这么快就？这是我的6包。加油啊！不加油啊！不行，一定要加油啊！不加油啊！一定不要加油啊！你怎么这样子？慢慢来，我看一下。哦，有了，给我。来，那下一张什么？再给为大家什看下一么？张。好。哇，这是。阿伯索鲁 EX，这么快就有了。漂亮啊！闪亮亮，闪亮亮。
好，把它放着。第二包了吗？慢一点，我要看。好。哦。嗯。三。哎，这张是什么？我看一下。哇，第二张，班吉拉斯。我看，我看。EX 飞山，索尔乱爆。哦，我这张好帅啊！给我看、啊，想看吗？要看啊！好，给你看。我还帮你拆嘞。超帅的，宝石的，宝石的。我的第二张，来，拿来，放在这里，好帅呀、啊！对啊，我已经要出发了，对啊。好，第三包。啊，对啊，好棒、啊。慢一点哦，我可能会出现第三张哦。好。OK， 嗯 ，OK， 对 ，OK， 哇 ，What the hell？ 哇，这是什么？什么普龙龙哦？普龙龙，哎、欸，有人已经昏倒了，又你昏倒了，这个是什么？回转抽出。哇，我的第三张了，太好了吧？嗯，好 ，OK，OK，、okay. okay. 哇，给我给我，哈哈哈哈哈，又又昏倒了，哎、欸、呀、啊，那一张没给我，最后一张没给我们看一下是什么？大鸟鸟，七系青鸟。哇，这是我的第四张哎，右吉拉斯推吉正面对决，哇，我四包都有哎，真是我真是幸运到棚爆棚，我被六包都有，我就不惩罚你了，好不好？我如果六包都有，我就不惩罚你，好 ，OK， 因为太开心了，好。没有，好吧、没有，所以你想惩罚？最后一包，我已经要惩罚了。对啊，来，好啊，那啊你东西掉了、啊，把它捡起来。还有这张闪卡，哦，那应该就是这一张。还有什么？给大家看。没啊，好。所以我得到半闪卡海豚侠，海豚呢、欸？正义踢喷射拳也是亮亮的。好，儿子，这样你应该很明显就知道谁赢了吧？当然了。那输的人要先做个表情，你要怎么做？哈哈哈哈哈哈！输的人是哈哈哈哈哦。好吧，那你要来接受惩罚咯。当然。这是我们今天的闪卡，十二包书局买的。悠悠自己想出的惩罚方法，一，好表演，劈腿。那你还可以身体往前吗？往前压吗？哦，不错啊，骨头很软啊，筋骨软哦。接下来前滚翻，前滚翻，好，好，前滚翻。那第三个嘞？厕所翻。啊！哎呦，你爸爸应该完蛋了。我被爸爸骂了，要被爸爸骂了，该怎么办？欢迎大家，按赞订阅，大家，拜拜。